由台东县政府社会处办理的104年长青学院成果发表一期修嗨嗨，12月5号上午在宝山国小活动中心举行，有500多位长青学员参加。副县长陈金虎颁发感谢状，感谢25名指导教师为学员的付出，并于学员证书上盖上结业证明的大印章，恭喜他们顺利完成课程。透过我们不断的努力，县政府团队努力，各个政府机关的努力，还有就是我们长青朋友的努力。为什么？长青朋友，我们从小到大都不断的从学习工作，然后专注某一些行业，到最后，现在各位才是社会真正的精英了。人生最精华的阶段就在这个阶段，所以看到各位这么活跃，事实上，我们县政府更应该加倍努力了，让整个社会都活络起来。27个班的学习成果有静态展出，也有动态表演。长青学院多元丰富的课程，除了鼓励长者走出户外、健康运动，与朋友们相互交流学习，使生活更快乐、更充实，也希望能够将活到老、学到老的模范精神体现出来。吕宇轩、黄清海、古盛典采访摄影。